我就知，我就知。大家好，我是豪克，我是小许。宅在家里干什么？你在看我吗？真的很难注目你耶。肯定要的吧。在网络上面看到很多的那个，就是日本的一些喜剧演员，他们都会戴这个面具。如果听 Podcast 的朋友，如果你想看的话，那请到我们的 YouTube 频道来看一下。好啦，那今天呢很开心哦，跟大家一起来分享，其实是我们的第一集。对，我们的第一集。对，而且呢，产生这个第一集呢，也是因为蛮莫名其妙的吧？蛮莫名其妙的一件事情，又加上我们两个就是因为很宅。对，所以就想要让更多的人可以跟我们一起分享宅的事情。对，可是我们也没有这么不务正业啦，我们还是有正职。但是有些时候呢，真的宅在家里是一件很幸福的事可能我们就是比较喜欢待在家里，就是没那么外向吧，该怎么说？一般小偷都会往外跑啊。没关系，我就会偷别人的心。你真的是小坏蛋。那你平常在家里都喜欢做什么？整个耍废，什么事都不要做啊，因为放空好舒服哦。你是放空系的？对，哇，空灵系。空灵系吗？你这样对得起王菲吗？被挞伐。我会被挞伐的。对不起。对不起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自己在家里，我就是动漫系的。动漫也是必须的啊。动漫一定要啊！你最喜欢的动漫是？最近迷上了《进击的巨人》。进击的巨人是不是已经很久了？我就是不是跟风型的啊。是哦，你就是慢慢来的那一种。对，我是慢熟的。哇，真的很厉害！但是我确实还蛮佩服看动漫的人，然后他们可以把所有动漫角色的名字记起来。可是我觉得你这种人，我才是最佩服的，就是你看到动漫，然后就是你日文也都会了。喂，但是就蛮没礼貌的啦，因为就是动漫日文实在是。等一下，你在笑的时候，那个鼻毛会往前飞。太夸张。好啦，其实我们自己平常宅在家里呢，除了就是看动漫跟放空以外，我们还很喜欢回味往事。就你也知道，年纪到了，通常都会当年勇的部分。对，可是我们今天也没有要讲自己多勇对，我们今天是要跟大家聊我们到底有多糗。这部分的话，我觉得我们先请少许来跟大家分享，因为但是认真是他自己很糗的事情。当然第一集就要先拿自己开刀，绝对不会讲朋友。你不要这样子，我是讲别人。我内心是讲别人。那我很有诚意，我很有诚意。对，好，真的是我自己。真的是你自己。对，好，来吧。在我高中的时候，跨年的当天，就是跟朋友一起出去。我们当天到那个宜兰传统艺术中心，传艺中心。对，就是人很多嘛，就是人来来去去，然后有各式各样的那种小摊贩。对，我看到有一摊叫做米德，对，很回味。可是因为我没有吃过，对，所以我就想说，就很好奇，就想说去排队。可是因为在那天人潮实在太多了，就是大排长龙，所以我就先请朋友就先去逛，我就自己一个人在那边慢慢排。可是因为人真的太多，我排到都已经放空了。然后轮到我的时候，老板就说：“你要爱啥？”结果我跟老板说：“我是一个米德，我是一个米德，我是一个米德。”然后老板就语塞，我们就互看了3秒。我说：“对不起，我要一个米德。”哇，你在喊糗你超尴尬的。而且后面的我觉得后面的那些那个排队的人，他们应该内心也都是觉得哇，这个人超糗的，超丢脸。然后那时候就要有这个面具了。好啦，我这边讲一个就是我姐姐的故事。就是有这种坏弟弟。对，因为我姐实在是一个太触鼻的人，她可能没有想要活得那么触鼻，但是她实在是人设活在这世界上的人设实在太触鼻了。就小时候，因为我妈她是做那个裁缝师，对，所以说她都在家里面。
对，都在家里面就是蒸车啊这样子，然后做衣服。对，可是呢，那时候我姐就年纪还很小，那时候我还没有出生。然后她就发现说，我姐姐很喜欢玩那个就是洗衣机里面的泡泡。我这边先科普一下，以前的洗衣机是那种双槽式的。我知道，另外一边是烘衣服的。对，所以说，然后我们这样透露年龄了。没关系，我还没出生。对，我刚才讲我还没出生。OK。然后那时候就是双槽式洗衣机，然后我姐姐她就很喜欢看那个泡泡，所以我妈妈就很喜欢，就是给她一张椅子，然后让她可以站在那个边边，然后玩泡泡这样子。对，然后之后呢，就有一天，我妈就刚好也是照常洗衣服，对，然后她就是把我姐放好之后，她就去处理她的那个蒸车，这样子做衣服的部分。可是他就觉得奇怪，因为平常我姐她可能就会有银铃般的笑声，然后他觉得奇怪，那今天怎么没有声音啊？之后他就想说，好，那我先看一下他在干嘛好了。他就把手边工作放下来，结果他就走到那个洗衣机旁边，他发现从洗衣机里面长出了2只脚在旋转。然后当下我妈真的是笑翻了，她就觉得太好笑了。可是问题是不行这样子，因为要救女儿啊！她马上把她2只脚这样拉起来，拔起来之后呢，她就跟大哭。之后我妈就边笑边安抚她，讲说没关系啦，人生都有第一次啦。你姐现在的职业是不是水上芭蕾舞者？我觉得她应该有这样子的一个阴影，可能没有办法水上芭蕾。我当下就，这真的第一名。喂，对，我接下来未来的日子会分享给大家更多我姐的故事。或者是你有什么糗事，你也可以私讯跟我们说。对，或者是留言也可以，那我们就会在节目当中呢，跟大家一起来分享这些有趣的事情。然后也希望大家可以订阅我们，开启小铃铛。如果说你听 podcast 的朋友们呢，也可以锁定我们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。